议长童子伟和市议员许瑞慈一起参加位在116号全新的元大银行基隆分行热闹开幕仪式后，针对民进党籍立委蔡适应宣布不再竞选2024立委，外界预估民进党内新生代现任市议员将会出来党内初选争取党内立委提名人选的问题。对此，童子伟呼吁同志们团结、公平竞争，搭配赖清德副总统一起赢得2024总统及立委选举。我想，民主价值本来就是我们民进党的 DNA 哈。那我想这几天大家都有看到新闻，那我想我们党内多有同志都会多所讨论。那我想我们会经过一个公平、公正、公开的一个初选的制度，产生一个最强的候选人来搭配我们2024的总统赖清德。那我想我们会大家会努力，团结才是唯一的胜选之路。那我希望大家可以保持团结，那公平竞争，那也是我们主席的指示。那我们会坐在这个思考之下，我们会团结一致，共同奋战2024。因为这个礼拜是我们民进党的这个立委登记的初选的时间哈。那目前都还没有同志登记，那我想大家还在讨论阶段，所以我们就是一个保持一个公平、公正、公开的态度。那我们会一定会全力支持经过一个公平制度产生的候选人，那我们会努力团结赢得胜选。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